你走吧。走。天君已经查明真相，此事除了你之外，云方上神也是知情者。你虽是主谋，念洛波刚死，你情绪过激，情有可原。不过，看在你多年行医济世，救了那么多苍生的份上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打你二百神鞭，除去身上一半的修为，回到桃林，闭门思过去吧。那云峰呢？他人呢？这是云峰上神给你的，他在自雾崖。云峰身为上神，却知情不报，纵恶行凶，导致幽都山守军被魔气侵袭，死伤惨重，罪证确凿，天君法旨，念你曾有功于六界，罚封禁1000年整，每日早晚受雷刑，欲赦不赦。上神，你可有异议？天君圣德，云峰谢恩。上神，起来吧。去做一个不会让你掉眼泪的人，去给一个忘乎所以的吻，去用一种坦率天真爱的原本，去求一朵云里花里飘渺的缘分。那一个人让你付上了一生等一句我们，为了拥抱花店长夜孤枕不过分。眼眶星辰那条流泪的银河将真心供人，爱傻得很，只输给深爱的人。你什么都不懂，是个傻瓜。